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天咱们聊一个特别扎心也特别贴近生活的话题，50岁之后血糖为啥说高就高。很多人一过50，体检的时候发现空腹血糖超了，第一反应基本都是叹口气，说年纪大了，身体机能退化了，正常。我今天先给大家泼一盆清醒的冷水，50岁血糖升高根本不是什么衰老带来的必然结果。绝大多数人的血糖问题都是20-30年的坏习惯攒下来，到了这个年纪集中爆发而已。你要是不当回事，继续由着性子来，再过几年糖尿病并发症找上门，那才是真的遭罪。先给大家上一组最新的权威数据，打破一下很多人的侥幸心理。根据咱们国家最新发布的全国慢性病监测报告，我国50岁以上人群当中，2型糖尿病的患病率已经超过了 27%。 什么概念？每4个过了50岁的人里就有1个已经确诊糖尿病了。更吓人的是，糖尿病前期的比例已经超过了 40%， 这俩加一块，差不多每2个人里就有1个血糖已经出问题了。最可怕的是，这里面超过一半的人自己完全蒙在鼓里，还觉得自己身体倍儿棒，吃嘛嘛香。很多人对血糖高的印象就是得多尿多吃，体重下降，觉得我没这些症状就没事。我跟你说，等你出现这些典型症状的时候，往往血糖已经高了好几年，胰腺功能已经损伤一半了。早期的血糖升高基本没感觉，悄无声息地祸害你的血管、肾脏、眼睛、神经，等你感觉到不舒服的时候，并发症已经在路上了。那到底是什么推着我们的血糖一步步往上涨？很多人第一反应是吃糖吃多了，其实真没这么简单。今天咱们就盘点5个你每天都在做，但根本没当回事的生活习惯。就是这些不起眼的小事，天天在偷偷消耗你的胰腺，推着你的血糖往上走。尤其是过了40岁的朋友，一定要认真对照，每一条都跟你息息相关。第一个坏习惯，顿顿精米白面，主食吃得太精细。我太了解咱们很多朋友的饮食习惯了，尤其是长辈们，早上起来一碗熬得烂烂的白粥，配个咸菜油条，吃得舒舒服服。中午一大碗白米饭或者一大碗捞面，就着点菜，吃得饱饱的。晚上更省事，2个馒头1碗稀饭，配点剩菜，齐活，1天3顿，顿顿都是精致碳水，一顿不吃主食就觉得心里发慌，跟没吃饭一样。很多长辈还特别固执，说粗粮啦，嗓子不好消化，吃了胃不舒服，就爱吃那白乎乎的软馒头，香喷喷的白米饭。还有的朋友为了养胃，天天喝粥，觉得粥软烂好消化，对身体好。我跟你说，你觉得是养胃，其实是在给胰腺上强度。这可不是我瞎说，美国临床营养学杂志上面有一项随访了20年的大型人群研究，结果显示，每天吃精白米超过300克，也就是差不多6两的人，比每天吃不到150克的人，2型糖尿病的发病风险整整升高了 27%。 咱们国内的营养研究也发现，长期顿顿吃精致米面的人，出现胰岛素抵抗的概率是粗细搭配人群的 2.3 倍。很多人不明白，不就是吃碗米饭，吃个馒头吗？怎么还跟糖尿病扯上关系了？我给你打个特别通俗的比方，你的身体就像一家公司，血液里的葡萄糖就是公司的流动资金，胰岛素就是管钱的财务，负责把钱运到各个部门去花掉，花不完的存起来。那精致的白米白面是什么呢？就相当于一大堆零散的现金，直接堆在公司门口。因为精致碳水去掉了粗粮里的膳食纤维和胚芽，消化特别快，10几分钟葡萄糖就全冲进血液里了，相当于瞬间给公司塞进来一大笔钱。这时候财务也就是胰岛素就得疯狂加班，玩命的把这些血糖运到细胞里去用，用不完的就变成脂肪存起来。你天天这么干，顿顿给胰腺塞，工作量，财务天天996连轴转，时间长了肯定累垮。干活越来越慢，越来越没效率，就是医生常说的胰岛素抵抗，血糖运不出去，都堆在血液里飘着，可不就血糖高了吗？而且你别觉得这是老了才会有的问题，这个损伤是慢慢积累的。你20多岁，天天顿顿外卖，白米饭，顿顿面条配烧饼，胰腺就已经开始加班了，加班加到40-50岁，终于扛不住了，血糖就崩了。
很多人30多岁肚子先大起来，其实就是血糖消耗不掉，变成脂肪堆在肚子上了，这就是胰岛素抵抗的早期信号，可惜大部分人都不当回事。那怎么办呢？难道以后都不能吃白米饭白馒头了？当然不是。我从来不建议大家一下子全换成粗粮，那样根本坚持不了3天，反而容易报复性吃更多主食，得不偿失。我给大家一个特别简单几乎没痛苦的方法，叫一半一半原则。就是你蒸米饭的时候，一半白米一半糙米或者燕麦米，藜麦，不爱吃糙米的放一把玉米粒，红豆绿豆也行。馒头面条也是一样，买的时候选全麦粉的，或者自己和面的时候掺1/3的玉米面、荞麦面，不用多，掺一点就行。这样一来，主食的升糖速度能降下来一大截，而且口感也不会差太多。你慢慢吃习惯了，反而觉得精米白面没味道。还有爱喝粥的朋友，别喝熬得烂烂的白粥、小米粥了，往里面放杂豆、放燕麦，煮得稠一点，别喝清汤寡水的粥。那种粥升糖速度跟喝糖水没区别。就这么一个小小的改变，不用你节食，不用你忌口，就能给胰腺减轻好大的负担。我之前有个粉丝50多岁，空腹血糖7点多，吓坏了来找我就让他先把主食改成一半白米一半糙米，别的啥都没改，2个月之后再查，空腹血糖就降到6.2了，效果特别明显。第二个坏习惯，一坐就是一整天，吃完就往沙发上一瘫。这真的是当代人的通病，不分老少。年轻的时候上班坐办公室，对着电脑坐8、9个小时，下班回家往沙发一瘫，刷手机看电视，一天下来走不了几千步。退休了更夸张，早上起来坐那儿吃早饭，吃完坐沙发上追剧听戏，中午吃完饭睡一觉，下午约老邻居打牌下棋刷短视频，除了吃饭睡觉基本全是坐着的。很多长辈还特别有理，说年纪大了不能累着，就得歇着，多坐多躺养身体。我跟你说，歇着是没错，但你天天这么坐着不动，肌肉都歇萎缩了，血糖可就歇出问题了。柳叶刀糖尿病与内分泌学上面有一项覆盖了100多万人的大型研究，结果特别惊人。每天久坐时间超过8小时的人，2型糖尿病的发病风险比每天做不到4小时的人高出了 49%， 接近一半。更扎心的是，哪怕你每天都去运动1小时，剩下的时间全坐着，这个风险也还是会升高。因为久坐的伤害是持续性的，不是你周末突击跑5公里就能完全抵消的。还有一项研究更有意思，同样吃一顿一模一样的饭，吃完立刻坐下躺下的人，餐后血糖的峰值比吃完站半小时的人高出了 22%。 你看，就差这么半小时，血糖差了一大截，很多人就是忽略了这点。为什么久坐对血糖影响这么大？我刚才说了，血糖是要被细胞消耗掉的，其中消耗血糖最大的大户就是你的肌肉。你走路站着，哪怕只是踮踮脚抬抬胳膊，肌肉都在收缩，都在烧血糖。可你一坐下，全身大部分肌肉都放松了，相当于烧血糖的工厂直接停工放假了。你这边吃着饭，葡萄糖源源不断地往血液里进，那边肌肉躺平了，没人干活消耗，血糖可不就堆在血管里飘着吗？时间长了，胰岛素天天推着血糖往细胞里送，细胞都装不下了，就开始拒收，胰岛素抵抗就这么来了，血糖自然就高了。很多人说年纪大了发福是正常的，发福正常吗？尤其是肚子大、四肢细的那种苹果型身材，根本不是什么福，就是你动得太少，血糖消耗不掉，全变成内脏脂肪堆在肚子上了。而肚子越大，内脏脂肪越多，胰岛素抵抗就越严重，形成恶性循环。那怎么改呢？难道让大家天天去跑步健身？当然不用。我知道很多朋友要么没时间，要么膝盖不好，跑不了步，也不爱运动。我给大家的建议特别简单，就2个小动作，人人都能做到，零成本、零门槛。第一个，饭后站10分钟，不管早饭、午饭、晚饭，吃完别立刻坐下躺着，就站着看看电视，浇浇花，收拾收拾桌子，刷2分钟碗，哪怕就站10分钟，餐后血糖都能降一大截。因为站着的时候，你的腿部肌肉、核心肌肉都在发力，就能消耗不少葡萄糖，刚好把刚吃进去的这波血糖给用掉，不让它堆在血液里。
第二个，每做40分钟，起来溜达2分钟，定个闹钟，或者看一集电视剧中间广告的时候起来走2步，接杯水，上个厕所，伸个懒腰，看看窗外，就2分钟就行。别小看这2分钟，肌肉一活动就能激活血糖的消耗，积少成多，一天下来能帮你多烧好多糖。这2个小习惯比你周末突击跑5公里有用多了，还不伤膝盖，特别容易坚持。很多人总觉得运动就得正儿八经换衣服，去健身房，其实根本不用。日常的零碎活动攒起来效果比你想象的大得多。第3个坏习惯，隐形糖摄入超标，不知不觉糖就吃多了。一说到升糖，很多人第一反应都是我又不爱吃甜食，从来不买糖果蛋糕，血糖怎么会高？我跟你说，你可太天真了。生活里的糖大部分都不是明着摆出来的甜东西，全藏在你每天吃的各种食物里。你吃的时候根本没感觉，甚至还觉得很健康，但血糖已经悄悄涨上去了。比如咱们很多长辈做菜就爱放糖提鲜，红烧鱼、红烧肉、红烧排骨，甚至炒个青菜、拌个凉菜都要放1勺糖。你吃着咸香可口，根本没觉得甜，但糖实实在在都吃进去了。还有各种酱料，番茄酱、沙拉酱、蚝油、红烧酱油，甚至很多拌饭酱，里面全有添加糖，1勺酱下去，半糖就没了。还有很多人觉得特别养生的东西，其实全是隐形糖大户。比如早餐冲的速溶麦片、藕粉、芝麻糊，比如天天喝的蜂蜜水、红枣桂圆茶，比如超市里卖的各种无糖饼干、无糖糕点。很多长辈天天喝蜂蜜水润肠，吃红枣补血，结果血糖越喝越高，自己还纳闷，说我又没吃糖，怎么血糖高了？更坑的是那些所谓的无糖食品。很多人一看写着无糖，就放心大胆的吃，觉得肯定不升糖。我跟你说，大部分无糖饼干、无糖蛋糕虽然没加白砂糖，但是加了大量的精制面粉、麦芽糊精、淀粉，这些东西进到身体里，分解完全是葡萄糖，升糖速度比白糖还快。你以为吃了健康，其实血糖直接原地起飞。自然综述内分泌学上面有一篇研究明确说了，每天摄入添加糖超过25克，也就是差不多6勺糖，持续1年以上，人体的胰岛素敏感性就会下降 15% 左右，糖尿病风险会升高 18%。 而咱们国家成年人平均每天的添加糖摄入量已经超过了30克，很多人甚至能吃到50-60克，自己还完全不知道。为什么隐形糖这么可怕？因为添加糖都是小分子的游离糖，进到肠胃里根本不用怎么消化，直接就被吸收进血液里了，升糖速度特别快，刷一下就上去了。而且这些糖藏在各种咸的、香的食物里，你没有防备，不知不觉就吃多了。比如一碗红烧排骨，里面可能就有4-5勺糖，你吃着咸香入味，根本没觉得甜，但糖已经全进你身体里了。胰腺一看，嚯，怎么突然来这么多糖？赶紧分泌胰岛素压下去。你天天这么搞透析，胰腺天天加班应对突发状况，时间长了可不就累坏了吗？那怎么办呢？难道以后吃饭都不能放糖了？也不用那么极端，日子该过还是得过，饭该香还是得香。我给大家几个小技巧，慢慢就能把隐形糖减下来，几乎没什么痛苦。第一，做菜的时候糖能少放就少放，原来放2勺的，现在放1勺，慢慢改成半勺。提鲜不一定非要用糖，放点香菇、虾皮，一点点生抽，一样鲜。尤其是炖肉、红烧菜，少放一点糖根本吃不出来差别，但糖的摄入量能减1半。第二，买东西的时候养成看配料表的习惯，配料表前3位里如果有白砂糖、果葡糖浆、麦芽糊精、玉米糖浆这些东西，就尽量少买或者少吃。尤其是给老人孩子买的零食、麦片、酸奶，很多看着健康，其实糖加的特别多。第三，别迷信无糖食品。无糖不代表不升糖，尤其是无糖饼干、无糖蛋糕，本质还是面粉做的，吃多了血糖照样高。想吃的时候吃1-2块解解馋就行，别因为写着无糖就放开了吃。第四，爱喝甜的朋友别喝奶茶、可乐、瓶装果汁了。想喝甜的，泡点枸杞，放一片柠檬，
或者泡点淡茶水，慢慢你就会发现太甜的东西反而齁得慌，喝着不舒服。就这么一点点减，不用一下子全戒掉，身体没那么痛苦，也能坚持下去。时间长了，你就会发现口味淡了，血糖稳了，连体重都能跟着掉几斤。第4个坏习惯，长期睡不好，熬夜加睡眠碎片化。第4个坏习惯，可能很多人都没想到，就是睡觉不好。很多人觉得睡觉跟血糖有什么关系？八竿子打不着啊！我跟你说，关系大了去了。睡不好，血糖第一个造反。现在很多中年人睡眠质量是真的差，要么是压力大，失眠，翻来覆去到半夜1、2点才睡着，要么是矫情，夜里醒好几次，醒了就再也睡不着。还有的人是习惯不好，天天刷手机刷到深夜，觉得反正第2天不用早起，熬会儿夜没事。尤其是50岁左右的朋友，更年期加上生活琐事多，睡眠更是一团糟，还觉得年纪大了觉少，正常。我跟你说，年纪大了觉少根本不是什么正常现象，正常的老年人也应该能睡够6到7小时的整觉。长期睡不好，睡不够，你的血糖肯定稳不住。美国医学会杂志内科学上面有一项随访了6年的研究，结果显示每晚睡眠时间持续不足6小时的人，2型糖尿病的发病风险比睡7到8小时的人升高了 28%。 更严重的是睡眠碎片化，也就是夜里经常醒，睡不踏实的人，胰岛素抵抗的风险是睡眠正常人群的 2.1 倍。也就是说，你哪怕躺够了8小时，但是睡得断断续续，质量差，一样会升血糖。为什么睡不好血糖会高？我给你一解释，你就明白了。咱们身体里有个激素叫皮质醇，也叫压力激素。这个东西的作用就是在你紧张、缺嚼、有压力的时候，给你升血糖，给你功能，让你能扛住压力。正常情况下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皮质醇水平会慢慢降下来，让你身体休息、修复。但是如果你熬夜睡不好，总醒，身体就会误判，怎么还不睡？是不是遇到危险了？是不是需要加班干活？然后它就会分泌更多的皮质醇帮你续命。皮质醇一升高，就会给肝脏发命令，赶紧把储存的糖原释放出来，变成葡萄糖进到血液里，给你提供能量。你想啊，你本来睡着觉呢，根本不需要那么多糖，结果皮质醇一个劲的往血液里放糖，血糖可不就高了吗？偶尔熬一次夜没事，补一觉就回来了。但是你天天睡不好，天天皮质醇超标，血糖天天居高不下，时间长了，胰岛素就扛不住了，血糖自然就稳不住了。而且睡不好还会让你食欲变好，特别想吃甜的、油的，又进一步加重血糖问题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我有个朋友40多岁，做互联网运营的，天天熬夜加班，2、3点睡是常态。去年体检查出空腹血糖 6.8， 已经到糖尿病前期了，吓坏了。他本来以为自己是吃外卖吃的，结果后来换了个轻松点的工作，作息调过来了，每天11点睡，睡够7个小时，没怎么节食，也没怎么运动，3个月之后再查，血糖回到 5.4， 完全正常了。你看，睡眠对血糖的影响就是这么直接。很多人只盯着吃和运动，忽略了睡眠，其实睡不好，你再怎么控制饮食都事倍功半。那睡眠差怎么办？很多人说我就是睡不着，我也没办法。我跟你说，别逼自己必须睡够8小时，越逼越焦虑，越焦虑越睡不着，反而更糟。我给大家几个特别好执行的小方法，亲测有用。第一，睡前半小时把手机放远点，别刷短视频，别刷新闻，别聊工作，越刷大脑越兴奋。你可以听听舒缓的音乐，或者看看纸质书，光线暗一点，慢慢就困了。很多人睡不着，就是手机闹的，放下手机，睡眠质量能好一大半。第二，卧室尽量弄黑一点，别留小夜灯，别让窗外的路灯照进来，光线会影响褪黑素分泌，睡得不踏实。买个遮光窗帘，几十块钱，睡眠质量能提升一个档次。第三，晚上别喝浓茶，别喝咖啡，也别吃太饱，不然肠胃不舒服，神经又兴奋，肯定睡不好。尤其是下午3点之后，就别碰咖啡和浓茶了，不然到了夜里精神头还很足。第四，如果真的睡不着，也别躺着翻来覆去焦虑，起来坐会儿，闭目养神，或者喝一小杯温牛奶，
等困了再睡。其实睡眠这个事儿越放松越好，你不把它当回事，反而睡得香。只要你慢慢把作息调规律，睡眠质量上来了，你会发现不仅血糖稳了，脾气也好了，白天精神头也足了，一举多得。第5个坏习惯，长期情绪不好，爱操心，爱生气，爱焦虑。第5个坏习惯也是最容易被大家忽略的一个，就是情绪。咱们身边肯定有这样的人，一辈子闲不住，家里大事小事都要管，孩子工作操心，孙子上学操心，买菜做饭操心，连亲戚邻居家的事儿都要跟着操心，一点小事就生气，就往心里去。还有很多中年人，上有老下有小，工作家庭一堆事儿，天天压力山大，情绪常年紧绷着。很多人觉得情绪不好就是心里不舒服，跟身体没关系，尤其是跟血糖更是不沾边。我跟你说，关系大了，坏情绪就是升糖的隐形推手，很多人的血糖稳不住，就是情绪闹的。心理神经内分泌学杂志上有一项研究，长期处于慢性压力、焦虑或者抑郁情绪中的人，空腹血糖水平会比情绪稳定的人高出 10%到 15%。2型糖尿病的发病风险会升高 32%。还有临床数据显示，经常生气、情绪波动大的糖尿病人，血糖波动也会特别大，并发症出现的时间也更早。临床上特别常见这种情况，很多糖尿病人平时吃药控制得好好的，一生气、一着急，家里出点事，血糖立刻就上去了，加药量都压不住。就是因为情绪一波动，升糖激素就上来了。其实这个原理跟熬夜有点像，都是压力激素在搞鬼。你生气、焦虑、紧张的时候，身体会进入一种战斗或者逃跑的应激状态，这时候身体会分泌肾上腺素、皮质醇这些激素，这些激素的作用就是快速升高血糖，给你提供能量，让你能打架或者逃命。本来这是人体的自我保护机制，遇到危险的时候用一下，用完就降下去了。但是如果你天天生气，天天操心，天天焦虑，身体就一直处于这种应急状态，这些升糖激素就一直分泌，血糖就一直居高不下。时间长了，一线天天加班压血糖，迟早累垮，血糖自然就高了。咱们常说气都气饱了，其实就是这个道理。一生气，血糖升上去了，你就不觉得饿了。偶尔生气没事，但是天天情绪不好，那血糖肯定稳不住。我之前遇到过一个大爷，60多岁，糖尿病好几年了，平时血糖控制的挺稳的。结果因为孙子考试没考好，开家长会被老师说了2句，回家生了一顿大气。第2天测血糖，直接飙到11点多，自己都吓一跳。你说这多不值当，气坏了自己的身体，孙子该怎么样还是怎么样，一点用都没有。所以说啊，人到中年，学会放过自己，少生气，少操心，比吃什么降糖药都管用。那怎么办呢？难道让大家都出家？4大皆空，也不现实。日子该过还是得过，事儿该处理还是得处理。我给大家的建议就是学会甩锅和偷懒，别什么事儿都往自己身上扛。第一，少操没用的心，孩子都长大了，人家有自己的生活，有自己的想法，你别什么都管，管多了人家嫌烦，你自己还生气，得不偿失。家里的小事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地没拖干净，菜炒咸了，东西放错地方了，都不是大事，别往心里去。第二，每天给自己留10分钟放空时间，什么都不想，可是坐着点天道，遮着田部，看看树，看看云，让脑子歇一会儿，别一天到晚脑子都在转，都在想事儿，时间长了谁都扛不住。第三，生气的时候别憋着，也别立刻发作，先深呼吸3次，等3分钟再说话。很多事儿等3分钟再想，就觉得根本不值得生气。情绪上头的时候说的话、做的决定，大多都会后悔。情绪这个东西，你越跟他较劲，他越折腾你。你放宽心，少管事，反而顺了。情绪稳了，血糖自然也会跟着稳，连带着血压、心脏都能舒服很多。好了，5个习惯都说完了，大家可以自己对照一下，中了几个？可能有人会说，不就是血糖高点吗？也不疼不痒的，没事。我跟你说，可千万别这么想。血糖高最可怕的地方就是它早期没感觉，悄无声息地祸害你的身体。
等你出现口干、多尿、体重下降、眼睛模糊、手脚发麻这些症状的时候，往往已经出现并发症了。糖尿病的并发症从头到脚都有。眼底病变会导致失明，糖尿病肾病会发展成尿毒症，神经病变会导致脚烂、截肢，还有心脑血管疾病、心梗、脑梗，哪一个都够受的。而且这些并发症一旦出现就不可逆，只能控制，不能治好，到时候遭罪的是自己，拖累的是家人。但是大家也不用害怕，因为2型糖尿病本质上就是生活方式病，绝大多数情况都是坏习惯一点点攒出来的。既然是攒出来的，那我们就能一点点改回去。我从来不建议大家一下子把所有习惯都改了。今天听完视频，明天就开始全吃粗粮，天天运动，10点就睡，那样大概率坚持不了3天，反而会反弹。真正有用的是每天改一点点，是不反人性的微小改变。比如今天开始蒸米饭放一把糙米，明天开始吃完饭后站10分钟，后天开始睡前半小时不碰手机。就这么一点点来，不痛苦，不折腾，慢慢你就会发现体重下来了，血糖稳了，精神头也好了。健康从来不是一蹴而就的，也不是要你完全放弃生活的快乐。不是说得了血糖高就这辈子不能吃甜的，不能吃白米饭，必须天天跑步，而是在快乐和健康之间找一个平衡点，让我们能舒舒服服的、健健康康的活很久很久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跟大家聊到这儿。如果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，别忘了给这个视频点个赞，订阅一下我的频道，后面还有更多靠谱的健康知识跟大家分享。也欢迎大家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你的爸妈、家里的长辈，还有身边血糖高的朋友。很多时候他们不是不想健康，是不知道这些道理，总觉得胰血糖高是年纪大了正常，咱们一起提醒，才能一起健健康康吃吃喝喝一辈子。最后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说说这5个习惯你中了几个，或者你还有什么稳血糖的小妙招，咱们一起交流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